开始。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专题报告题目是智慧型宠物照护装置，然后我是庄中义，这位是我的组员陈汉腾，然后我们指导教授是王克龙教授。然后这是我们大纲，就是动机与目的，还有硬体架构、还有软体流程，还有开发平台、预期结果和进度，最后总结。我们先讲动机与目的。我们的动机呢，是因为目前的物联网 ITO 是蓝海市场，各大科技都还在卡位，就是例如微软、苹果、Google 之类的。对，市占率很低，所以我们希望研究一个就是一个 idea 可以在这个领域有很大的发展空间。然后在宠物的这个部分，其实这个物联网的装置其实是没有的，大部分都针对人，就是例如冷气、冰箱、电视之类的。所以，而且拥有那个宠物人非常多，针对这一点才有这次的开发。那我们的目的呢，是为了帮助，直接买，然后又有养宠物的家庭，在出远门的时候，其实都会担心那个宠物在家有没有问题。对，所以我们现在一般的做法是将宠物送去那个宠物旅馆，或是寄放在朋友家。但是这样的做法其实并不是那么的方便。所以我们设计这个装置，就是可以让宠物在家也有最基本的照顾。然后我们这次主要是针对中小型犬还有猫来研究。未来如果有其他宠物也需要，其他动物也需要的话，其实也可以套用。然后未来如果持续发展的话，全方位的照顾也不是不可能，就是全方位的照顾，就是你可能只需要跟它玩，然后其他部分就交给机器来处理。然后接下来是硬体架构还有软体流程的部分。这是我们的盛群在2013年推出的 HT66F7.A 的微控制器。它跟过往的产品相比，就是将程式基底扩展到32K 的，就是会有还有其他一些新增功能，有更大的发展空间。然后这块晶片主要可以适用在小家电、量测仪表、工业控制还有医疗健康器材等产品。这是我们的硬体架构，我们主要是以 HT66F7.A 为主要核心，在感测的部分有所谓感测，然后饲料重量感测、体重机感测，主要是用 ADC 转换来输入到单晶片。ADC 就是将类比转为数位的方式。然后控制的部分就是饲料的开关以及水的开关。我们主要是以马达控制，采用那个 PWM 就是那个脉冲翻度调变的方式来进行控制马达。然后在物联网的部分，我们是使用蓝牙模组跟手机做连接。因为蓝牙模组使用是 UART 界面，跟正群使用的 SPI 界面不一样，所以我们一样就需要一样由盛群推出的 HT40B0F 的那个转接器来进行转接。接下来是我们软体流程图。我们一开始呢会先侦测手机有没有连线，如果没有连线的话，就会进入时间判断的部分，也就是判断那个饲料重量的感测时间，还有水位感测的时间。如果时间到这两个我们设定的时间时，它就会将记录传到那个机体，然后判断是否没有过低的情形，然后再进行看要增加饲料或增加水位。如果时间判断没有到的话，就会侦测体重机。体重机部分就是如果侦测到有重量变化，也是宠物在这个部分上，它就会进行测重，然后将记录传到机体。也就是我们体重机会一直在一个持续侦测的位置。然后，如果侦测到手机连线时，它会将机理资料传到手机 APP， 然后并将主控权交给手机，就是由手机可以进行功能选择的部分，看你要即时的宠物饲料重量感测，还是即时的水位感测。接下来是开发平台这个部分，我们就交由张安腾来讲解。接下来我要介绍我们的开发平台。这是我们主程式的开发平台。我们主程式主要是由盛群半导体公司提供的完善开发工具 IDE3000。我们主要会在这个平台上面做我们程式的开发，还有储售的部分。这是我们 API
APP 开发平台。在 APP 开发的部分，我们将以 APP Inventor 2为主要的开发程式。APP Inventor 是一款全线上开发的程式环境，作为程式环境。然后它抛弃以往复杂的程式码，然后以使用乐高积木式的队列法来完成 Android 的程式。然后我们会视情况以 Android Studio 做辅助，然后做更细微的优化。接下来我们介绍预期结果及进度。我们预期我们的产品能够自动侦测饲料的重量还有水位，当它低于一定的量的时候，它会自动去补充水位还有它的饲料，然后将这些变化量都记录起来。然后量测体重的部分，如果体重机测量到有重量的变化，它就会自动侦测重量为多少，然后将重量记录起来。最后，我们将量测的数值全部都传至到手机上面。然后，当侦测到手机连线的时候，就要将机体所有的记录都传至手机，然后由手机 APP 来完整的掌控宠物的体重与饮食的变化。我们可以从这个数据来看出我们宠物的身体健康还有饮食是否正常。我们预期进度，7月份的时候，我们会让主程式与手机 APP 同时的去撰写。然后我们主程式的部分主要是饲料的测量，还有水位测量和重量的测量，还有马达的控制。然后8月份的时候，我们会完成整个作品的雏形，也就是整个硬体的一个雏形。9月份我们会将主程式与手机 APP 做一个结合，然后我们会持续的优化它，然后进行改良。10月份的时候会完成整个作品，然后我们会继续检测我们的作品是否正常。11月份我们完成作品，然后我们会去参加由圣群主办的一个比赛。就是总结，我们主题为智慧型宠物照护装置，然后它能够自动的提供自动测量我们饲料的重量、水位，还有宠物的体重，然后最后将这些变化量都记录起来，然后传至手机 APP， 然后我们可以从上面来看出宠物的饮食状况，还有它的健康状态。然后我们是以 HT66F70A 为主要的核心来控制我们一些周边的设备。我们以 Android 为手机 APP 的开发的主要平台。然后我们使用 IDE 3000还有 APP Inventor 2来作为主程式与手机 APP 的主要开发工具。好，以上是我们的报告，谢谢聆听。好，那我们就请老师问问题。请问一下，有需要用到 PWM 吗？因为你现在只是要控制流量的定位，还有那个饲料每餐给予多少饲料而已，有需要用到 PWM 吗？因为这样看起来好像是用直接按control就可以了。因为 PWM 的控制会比较精准，如果是用直接开关的话，它水流会太快，要不然就太慢，不是会太快，然后变成说比较难控制，它的那个range会太大。因为现在的那个抽水马桶的水箱的控制，它一样可以控制在一定的里面啊，一定的高度啊。因为它的水量是固定的，我们的做法是，因为它如果是马桶的话，它冲水是整个水箱直接抽完，我们的做法是固定，就是它是一桶水，然后可能会只下降一点点，就是不会一次就全部倒完，所以就变成不能用那个方法。那个饲料的部分，你是用干的饲料还是湿的饲料？目前应该会先使用干的饲料，这部分可能还要再做尝试这样。那我请教那个钟总，你刚刚提到说宠物要测重
哎，对。那比如说一只狗的话，你要怎么知道它的重量？就是它，因为我们的饲料跟水是放在固定的地方，就是我们可能放在某个定点，然后测重机就会在那个定点，对，然后它去吃东西的时候就会踩到那个定点上，所以它会乖乖的踩到那边去。所以我们那个范围要大一点。对。那你规划说你刚讲说主人要住园的时候嘛那你们有没有规划说大概这个主人要住园多久的时间？出远门要多久时间？我们一般出远门是设定在1个礼拜左右，就是可能3天到1个礼拜。我问一下，这个做这个题目的时候有没有先去survey，就是你现在哪会看看别人做这相关的题目？有啊，这个部分在物联网部分是没有，所以我们就增加这个功能。然后他们的功能比较单一，就是自动的喂的，就是自动喂饲料，然后自动给水这样而已。没有去手机连线？手机连线，我看他们的功能都比较简单，也没有体重机，就是没有整合、没有结合在一起的产品。体重机如果它不乖乖的站，那个体重会准吗？你有量过体重吗？有啊。那如果不乖乖的，因为我们他们有个技术，就是他还走后必留下重量。你有这方面的技术吗？我问你啊，你既然是物联网要上网，你这边的话没有谈到任何上网。因为我们现在是一个构想，然后因为是一个构想，所以先做出一个初步的作品。因为 WiFi 的部分在生存的晶片上，因为时间不太够，所以要做出控制的部分会比较困难，所以我们就先由蓝牙来做连接。对。可是这样有叫物联网，比这样的就是朝这个方向的意思啊。我看你们在报告的时候的话，是说目标的话是要做这个物联网的动作呢？给人家的感觉，你报告的话是要完成这样的动作呢？对，那是一个动词，就是我们就是希望可以，就是最终的目的是就是物联网的部分没错，可是因为时间有限，还有那个困难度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先暂时用蓝牙来做主要的平台。陈阿美，我问你重点，刚刚那架构里面那个手机跟那个主系统连接的是蓝牙，你刚刚说的。那这样，第一跟物联网什么关系？第二，你这个手机在外面怎么去知道你的情况，控制你的情况？我们蓝牙主要是回来的时候我们就会连线。你不回来就不连线。回来就因为是蓝牙的部分。那用途好像还可以再扩大，就是我在任何地方我都可以看到我那边水位啊，或者它体重啊那些。那这样会给上那个运动那个什么？现在我们那块芯片没办法做到这个有困难，所以没办法。东西，老师。还有其他问题吗？好了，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就谢谢庄周宇跟陈安的报告。